大家好，今日我和大家分享及研究百日咳。现在日本很流行这个百日咳呢，是由博德特举。百日咳早期的症状是流鼻水、打喷嚏、咳嗽或者轻微的发烧，和中医的感冒咳嗽是一样的。中医的病名也叫做久咳。这种细菌很容易传染，多数由咳嗽、打喷嚏散发在空气当中。这种百日咳，中医很难分出是百日咳或者普通的咳嗽，是靠患者的痰的颜色来去分析。我是觉得，如果有小小绿色的痰，要配合抗生素来治疗。现在中医多数不会开抗生素的，是用人条散、紫索散、麻杏石甘汤、百合固金汤，根据病情来加减治疗的。非常感谢你们观看这个影片，如果喜欢就按 like 分享，非常感谢你们，谢谢。